真心为您把关 SUM 里程保证我承诺。今天介绍这台 Toyota 小型油电车，直列四缸，15寸铝圈，感应式摸门设计，定速巡航 IK 盲点侦测，抬头显示器，里程跑了70672公里，多功能安卓机，恒温空调，循迹防滑节能纯电模式，全车采用皮革座椅，后座部分也保持很新，皮质很蓬。第三方认证鉴定报告，牌照税7120元，燃料费4800元。买车找车易购，替你严选把关，安心购买。实在就是 SUM。